空气里灰尘模糊了视线，麻木着熟悉的气息正在蔓延，无所谓的脸一成也不变，仿佛生活出现了缺，解不回从前。刹那间，一切变得很荒野，像童话过之间来不及演，一转眼之间，我已无法改变，好像是手脚绑了线，却视而不见，寻找平衡点。我不要人生只剩下庸俗的纪念，需要平衡点，给我点空间可以选前，给我点时间找回从前，不相信再失去知觉。脚踏街，熟悉却麻木的气息在蔓延，无谓的脸，表情一成不变，心推手不前，心走得比时间快，开始看未来，仿佛所谓爱情都是因为寂寞在作怪，空气里灰尘你总过不了视线，仿佛连呼吸都快窒息，带点腐坏的感觉，我只想逃离这个压抑的世界，希望有一天让我找回平衡点。小明，你不上学啊？没水了。哎，小鬼，哇，这个时候你跑来这里这么不上学，你不怕你姐姐骂你啊？哎呀，老师说我不用上学，所以我就背着书包回来啦。哎，你老师为什么说你不用上学？老师说你功课又没做，上课又打瞌睡，像你这懒糊涂还来上什么学？给我滚！哎呀，叫你滚又没有叫你回来。滚就是滚蛋啊，滚蛋就是回家了，所以我就背着书包回来了。哦，你好。哎呀，我的肚子又饿了，我要吃昂咕贵。哇！要是给你姐姐知道，你才知道啊！哇，到时候不要说昂咕贵，她还会请你吃高等贵。哦，再给你个小巴掌，再给你吃大贵。我看你的小命啊，到时肯定不保了嘞。那怎么办？那你问我这个逃学大王，你就问对了嘞。那我教你哦，你先到处去，这边走走，那边玩玩，到了放学时间再回来了，这都不会。那容易。肚子饿啊 ？OK 咯，我给你5块钱买东西吃啊，记得啊，到了放学时间才回来呀。那多谢大侠救命之恩。好说好说，小霞你保重啊。哇，这小郭有前途嘞，他可以做龙哥的接班人哦。来，梁家，哎，大哥，哎，你今天有事啊？如果有事就不用帮我炒米粉啦。你以后要我帮你，我都不行了。为什么？我会离开新加坡2天，我现在住的地方租约又到了，所以回来的时候呢，我会住远一点的地方。对不起哦，大哥。没关系啦，既然这样，哎，侠女啊，你把账结算给他。哦，大哥不用了。什么不用？现在我们不是没赚钱嘞，你不要跟我客气啦。哎，你过来，我有话问你。什么事啊？你说离开新加坡2天，是不是去那什么岛？家福跟你说的。你不要管啦，是不是去那什么岛？哎，家福说如果你去哦，他就跟我分手，对不对？那你还去？大哥，难道你不觉得家福他很无理取闹吗？哎呀，家福这样哦，也是怕你给人家抓去吗？什么摄影师，我看是骗人的啦。到时候拍呀拍呀，在这里摸摸，那里摸摸，什么猪跟样都出来了咯。好像很有经验呢，阿佳呢？谢谢。电视剧都有的做啦。大哥，你不用再说了，我已经决定了。那如果家福真的要，他如果那么不信任我，那我也无话可说啊。大哥，我先走了，小林再见，拜拜。
说。哎，侠女，刚才阿娇讲无话可说，是说什么？就是没有话说喽。那是什么意思？就是说，如果他跟你弟弟一拍两散的话，他也认了。啊，那他跟家福很可能完蛋喽。有可能啊。妈咪，看，妈妈看你，好，你可以有错。妈咪早安。Good morning, Mom。今天闹钟没有响咩？有啊，5点就响了。为什么我没有醒的？哦，那一定是你太累了。你呀，为什么没有叫醒我？我本来要紧急找你的，可是妈妈我说你很累，叫我让你睡，不要吵醒你。她说啊，等你醒来了，告诉你到跟家父去拿货了，叫你不用担心。那么好。妈咪啊，你为什么这样说？二舅妈真的是关心你的吗？你懂什么？很多人啊都是表里不一，口口声声说关心你，其实是希望你什么都不要插手。妈咪啊，我承认这个世界上呢绝对是有这种人，可是我相信二舅妈不是这种人的。哎呀了，妈妈我长得那么漂亮，又有一份那么好的工作，她其实什么都可以不用管的。可是她为了乖乐鱼，却辞掉了一份好工作，一大早就爬起来去菜市场、鱼市场的，所以我觉得二舅妈这人真的很值得我们敬佩啊。Yes， 啊，就像文文的大舅说的那个什么有情又有义的。妈咪啊，像二舅妈这么好的人，在这个社会中敲锣打鼓都找不到啊。你们两个卖完广告了没有啊？你说的对，其实他可以什么都不要管的，反正啊，我二弟已经死了，马在临终前所吩咐的又算什么呢？只要上一炷香啊，在马的面前说一句对不起，办不到，那就完啦。可是他为什么要做那么大的牺牲呢？这个世界上还有那么伟大的人，说出去也没有人相信啦。可是妈妈我真的很伟大，对不对？那就好咯。大家等着看哦，反正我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的，我说多了反而变成大反派，迟早走出去给人家丢臭鸡蛋。你吃过早餐了没有啊？哦，妈咪在准备。啊，妈你要吃什么？我顺便做给你。不用了，我回店里吃。妈咪啊，二舅妈说你不用下去了。为什么？二舅妈说你细心为了快乐鱼的事忙上忙下的，一定很累了，所以叫你今天放1天假，带我出去玩。啊呀啦，妈，文文搞完事都没有得去玩，说不定我想去的 employer 啊，他们的孩子一搞完事马上飞去 Europe 啦。妈，你就带文文去玩啦。妈咪，好吧。妈咪万岁！来。哎，妈咪，记得准备好，我下午1点回来拿。等等，什么事啊，大姐？你叫妈咪做什么？核桃蛋糕吗？我有6个 order 啊，下午要拿去送给人家的。你们为什么那么给薄？原来你不知道的，我们说你已经 approve 了。哎，问问啊，到底怎么回事？啊？你们啊，真贱！我叫你们不要做，你们还要做。你们做的那么辛苦，人家拿去卖赚一大笔钱，你们为什么给人家利用啊？哎 ，Hello， 大姐啊，我跟他们说话，你不要插嘴。哎呀，你不是很会说话的吗？干嘛变成哑巴了？妈咪啊，二姨没赚我们的钱呐。你是真天真，是假天真？即使二姨赚我们的钱，那也是没有错的，这就是经济嘛。如果二姨没有钱赚，她干嘛帮我们招生意啊？如果没有生意，我们就没有蛋糕做，没有蛋糕做，我们就没有钱赚的。所以这不能说被利用，这只能说互惠互利啊。妈，文文搞完事我们再敢做的，你就让我们 try 了 ，try no harm。给我住嘴！妈咪，你不要生气。你给我住嘴！哎呀，温温啊，这次二姨给你害死了。上一次我叫妈咪送伙食，已经给你妈咪臭骂了一顿啊。这一次她一定会是以为我在搞鬼，想占你们的便宜啊。那，大姐，我先声明啊，这次真的不关我的事，是他们2个找我合作。我看他们那么热心，我才答应的。我负责找客户，他们负责做蛋糕。
不过讲真的啦，妈妈咪的核桃蛋糕 very good 啊，很棒啊！哎，这可是一个商机哦。你不如呢就跟他合作，做核桃蛋糕的生意，先在家里生产。如果生意越接越多的话，就到外面租个小工厂，然后大量的生产。那至于客户呢，我帮你们找。好啊好，妈这样很好啊。好好好，你以为现在长了翅膀可以飞了？我告诉你啊，是我请你的，我随时可以送你回菲律宾的。Sorry, Mom。先去收拾行李，我订机票跟你回去。妈咪不要啊，这都是我叫妈咪做的，根本就不关妈咪的事啊。Sorry, Mom。我不放过你们两个爬到我头上来呀！妈咪 ，please 啦，大姐，何必搞到这样大件事？你以为妈妈咪做蛋糕去卖是为了她自己，她还不是为了温温？哎，再过几年啊，温温就要读大学。她说她很想到英国去读书啊，她已经上网 check 过了，去英国读书的费用每年是2万多块啊，几年下来都要花好多钱的。温温是为了为自己准备读书的费用，才想到跟妈妈咪做核桃蛋糕去卖吗？妈妈咪还说啊，她1分钱都不要赚温温的，所赚的钱她要全部给温温呐。哎呀。我承认，我现在很爱钱，有钱我就去抢哈。可是我听妈妈咪这样讲，我都感动到差一点要掉眼泪呀！哎，你不要以为我利用妈妈咪去赚钱啊，大姐，天地良心啊，我只会拿回我的车马费还有材料的费用，我1分钱都没有赚他们的。即使有赚的话，所赚的钱我都会全部给温温去读书的哈。OK 啦，你不信我讲的话是不是 ？OK， 妈妈咪 ，Don't do， 不要再做了，免得你被送回去菲律宾啊 ！OK。哎呀，要做就好好做。而且盒子上要写着妈妈咪蛋糕，这样人家才记得你的名字。妈妈咪 ，Thank you， 妈。妈咪万岁。OK 啊，妈妈咪 ，1 o'clock get ready，I will be back。Yes, mom。谢谢你啊，妈咪。妈咪 ，I help you。啊，那你跟 Mom 出去玩 ，OK？Enjoy yourself。妈咪 ，I love you。I love you too。够了 ，I love you, you love me， 那么肉麻。妈咪，快点！你带我来这里干什么？你来就知道了。来，哎，你那里不好去，跑来菜园干什么？妈咪啊，这可不是普通的菜园呐，这是有机菜园。又是有机，一定是你那 Daddy 的好介绍哦。是啊 ，Daddy 告诉我，原来新加坡也有有机菜园的，我一直就很想来看。看来看去还不是青菜、辣椒，去 supermarket 看还不是一样？妈咪，不同的。妈咪，你有没有发现到这些菜啊，跟那些超级市场所卖的有点不同？因为没有用化学肥料，所以啊，它们看起来都没有那么好看。那时候啊，你在Daddy的餐厅所知道的有机蔬菜，都是从这种菜园种出来的。你会发现到那些菜特别甜，特别好吃呢。那又怎么样啊？你不是要我去吃吧？哎呀，如果你肯的话，Daddy当然最开心啦。你少来啊！全新加坡啊，又不是只有那么一间餐厅。哎，文文 ，Daddy，他怎么会来的啊？是不是你的诡计？我发誓我没有啊，我也不知道今天Daddy会来的，真的是巧合啊。喂，妈咪，你要去哪里？回家。为什么要回家？你说我每次看到Daddy就是要走的。你们2个又没有什么冤仇，就是做不了夫妻也可以做朋友的吗？嘉喜，怎么那么巧啊？今天妈咪放假，是带我出去玩。哦，这里的空气非常的清新，有空来这里走走的话，对精神特别好。Daddy，你现在来买菜啊？哦，我给餐厅搬一些货，你们有没有空？我带你们四处走走。来，哎。妈咪来，妈咪来。文文呐，你看，李黎的这些玉叔叔啊，刚才就是在这里摘的。哇！哎，Daddy，妈咪，你看这些好美哦。哦，这个是羊角豆。哦，原来羊角豆是这个样子的。
个是蛇瓜。哦，哎呀，看你满身大汗，来，谢谢。来点。嘉喜啊，那。来，文文，帮爹地拔萝卜。怎么拔？好，那捉住叶子，这样用力一拔就可以了。哎，那哇！我要拔，妈咪你来拔。拔出来了。来，再来。哎，拔出来一个。来，这个。你拔出一个了。OK。哦，好好。哎，文文啊，怎么这颗萝卜拔不出来啊？我来试试看啦。哦。真的拔不出啊！妈咪，你快来帮忙啊！搞什么？你们没有吃饭啊？哎呦，还是拔不出来。走开，走开，哦，让开，让开。哦。哪一个啊？那个啦。拿着。嘉欣。妈咪捏到的大番薯，这样好玩没？嘉欣，来，文文啊，你小时候最喜欢来这里吃卤地布拉达了。每次要吃卤地布拉达的时候，你总会叫我们带你来这里吃啊。为什么这里的软地巴达那么特别吗？哦，那就要问你自己啦。我不记得了。妈咪，为什么我这么喜欢吃这里的软地巴达？因为你麻烦啊。是啊，你小时候是最麻烦的，老是喜欢问东问西。比如啊，你吃一块卤地布拉达，你就会问为什么它叫卤地布拉达？为什么只有印度人喜欢吃卤地布拉达？还有为什么印度人把卤地布拉达抛来抛去的？你还问啊？为什么鲁地布拉达都是圆一个，不是三角形、八角形、月亮形？给你问到要吐血啊！哎呀，妈咪，这叫追根究底吗？如果当初啊牛顿没有问为什么苹果会掉下来打在他的头上，又怎么会发现到地心吸力这回事啊？是啊，所以虽然你每次搞到妈咪都很心烦，不过她内心还是很快乐的。她还常说啊，不管以后再怎么样辛苦，都要把你培育成才。妈咪，你好伟大啊！你少拍马屁啦！咖喱没有了，我再去拿一点。啊，妈咪，谢谢你。谢什么？我们已经很久没有一起吃东西了。刚才爹地提议来这里吃肉地布拉达，我还以为你会不答应，可是想不到你却点头，我真的很开心。你爹地他现在发起来了，要请个律师跟我打官司抢你，还不容易。可是他没有这样做。既然他没有做初一，为何必做15呢？你说的对，我们做不了夫妻，也是可以做朋友的。你叹什么气？妈咪，你的那么小，我既开心又不开心。什么开心又不开心？以前你气爹地不长记，讨厌爹地跟阿妹阿姨在一起，那就表示说你的心里还在乎爹地。可是现在你把爹地当成朋友，那就表示说与爹地的感情已经不同，要你们复合就更不容易了。不是不容易，是根本不可能。你有没有听说过啊？好马不吃回头草，即使草再肥啊，我也不可能回头的。那如果爹地想回头呢？你就叫他死了这条心咯。他现在有钱有事业，要找女人还不容易。妈咪，女人都喜欢有金钱有事业的男人咩？那还用说？是要跟一个穷光蛋啊，整天为柴米油盐烦恼。可是妈咪，选择伴侣不是应该看对方爱不爱你的吗？彼此相爱，也没有钱又有什么关系呢？不是有句话说有情也睡饱吗？好啊，那你天天喝水，喝到饱给我看。你没听说过啊？贫困夫妻百事哀。等你喝了3天水啊，看你还会这样讲。
到时候有个卖鲁地布拉达的跟你招招手，你扑都扑过去啊！才不会呢！咖喱来啦！哎，是啊，嘉喜啊，你要吃多一点，你好像吃的很少啊。哎呀，妈咪要保持身材苗条吗？嘉喜，你已经够苗条了，你放胆吃吧。妈咪，对你说你身材苗条嘞，前凸后凸啊！吐你的头啦！喂，你都知道你自己胆固醇高，还吃这些东西，而且鲁地布拉达油腻腻的，不要吃太多啊！40多岁的人容易吃出问题的。我今天很开心嘛，所以就多吃了一点。不过正好有你提醒，不吃就不吃了。嘉喜啊，现在你有没有空啊？什么事情啊？哦，我想带你去一个地方。那不就是他会姐的那男人吗？一定要去告诉姐。那我跟你讲，3号不要吃太多哦。那6号你就敢吃，有多少吃多少。放心好了，如果6号逃出来哦，我切 OK。喂，我不是叫你迟点才回来吗？你不怕你姐打死你啊？我有重要事告诉姐，你不要拦住我。喂，姐，喂，没有短消费时间，你怎么在这边呢？我看到那个大坏蛋了，快走！哎，什么事啊？龙洞，我有事先走了，走。喂，哎，搞什么？哇，他们2个会轻功咩？哇，跑到哪里去啊？哇，喂，你怎么搞了 ？Sorry 啦。哎，你们在吵什么？我们去找一个大坏蛋，让他跑了。这个坏蛋是谁？这不关你的事，你不要理啊。哎，这里是我的地头嘞，你只要跟我说一声，我马上把那坏蛋找出来给你看呐。那个大坏蛋欺负我姐，还打我。他还打你啊！我最讨厌这种人了，你告诉我他什么人？他是个男人，哎呀，满街都有男人，教我怎么找？还有嘞，是个中国人了，跟你差不多高。他穿着一件黑衣服，还搂着个女人。这样不是刚才我撞到那一个喽？他还说你怎么搞的？听他口音，肯定是你们要找的中国人呢。在哪里啊？那边喽。哎，小女，刚才我就在这里撞到他了。姐，我们去那边看看，去那边看看。那，你现在就帮我抓到这边，哪里都不准去。我要帮你抓坏蛋。你少多事啊！你现在就老老实实坐在这边，我回来你敢动一下的话，我就打断你的腿，听到没有？哦。哎，这么没有啊？哎，没有嘞，我看给他跑掉了啦。死都要把他找出来。喂，你找他找这么急，是不是跟他有深仇大恨？哎，怎么他骗了你的钱啊？哎，你不要跟我讲他骗了你的人哦。龙哥，这不关你的事，你不要插手好不好？当然不好啦！哎，做人讲义气的吗？不可以看你给人家欺负我不出手的嘞。那你告诉我，他是不是会武功？哪个门派的？少林还是武当？鹰爪还是虎拳？是蝙蝠啊！蝙蝠有蝙蝠功的没？蝙蝠会吸血啦！啊，他会吸血？他吸什么血啊？是，他是会吸血，而且他吸了很多人的血。那些人都是他同乡，形象被你来到这边工作啊，辛辛苦苦赚钱，全给他给吞了。哦，你说这种蝙蝠啊，阿龙是不是？什么阿龙？就是借你1块钱要你还10块的大阿龙喽。他比那些阿龙还要可怕，人家寄回去盖房子钱全给他吞了，吞得干干净净，连骨头都不剩的。你去那边看啦，我去那边找。哦。哇，厉害嘞！阿龙追我，他追阿龙啊。哇。不就是他？
滚开了，小兔崽子！我救不着，我救不着。滚开了，兔崽子！我撞死你！你个兔崽子！大坏蛋，你给我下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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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姐，抓住大坏蛋！李健。哇，刚才我看你哦，这样拼命，弄到我都很紧张嘞，害我追哦，跌到我屁股开花。哎，他是不是骗了你很多钱？啊，他骗了你多少？他没有骗我的钱，我是被他利用了，骗了别人的钱。什么？可以说我是他的帮凶了。哎，刚才你讲你被他利用，就说他害你喽？哎，你到底是怎样认识那王八蛋的？我跟他在内地的时候就已经认识了。他是你 steady 啊？什么？男朋友啦！哇，真的给我猜对呀！我跟他曾经好过，不过分开一阵子了。那他现在又回来找你啊？嗯。那时候他打电话给我，说在新加坡赚了很多钱，问我要不要过来帮他。那时候我在国内教武术，赚不了多少钱啊。那有机会，当然想出来。哦，所以你就顺便把小葫芦也带出来啊？嗯。那时候我听别人说，新加坡读书好，又能学英文，又能学华文。那我想，为了小葫芦的前途，出来闯一下也不错啊。他帮中国那些工人还有学生办签证，也帮他们找房子，从中得到佣金。后来又办汇款，因为这的工人要汇款回去，要通过银行或者是汇款公司。那他说，他办汇款呢，汇率会比别的地方高一点，他又不收服务费，所以找他办汇款的人就越来越多。那时候还提供上门收钱的服务，那我就四处帮他收钱了。哎，你不要跟我讲，他是报纸上写的那种吞了人家的钱，然后拍拍屁股就跑人的那种啊？那是1年前的事情了。第一天我回到公司，一开门，里面空荡荡的，什么都没有。后来听业主说，他已经3个月都没有交房租了，而且一夜之间也跑了。那时候，一共卷走了70、80万了。啊，这么多？那现在怎么办？怎么办？我就变成了同路人，替死鬼喽。那些被他骗的人，恨死我了。哦，我现在明白了啦。那个时候你在卡拉 OK 外面给人家打，就是因为这件事啊。龙哥，对不起，
我一直都没有向你坦白。哎呀，算了啦，这个又不是什么光荣的事。换成是我也不会到处去说吗？可是我知道这样很有可能连累了你，连累了雪之哥。不会啦，连累什么？你也是给人家骗了吗？都怪我不戴眼镜识人了。所以我讲咯，那你们女人哦，要找男人一定要看他有没有义气。那很像我这样了，我阿龙就讲义气吗？那美丽不是很幸运吗？哎，当然啦！哎，你看我不但讲义气，还叫 handsome 嘞。她那种脸哦，能够嫁给我，算她赚到啊！哎，我来，你怎么拿那么重的东西呀？哎，我来。哎呀，你们干嘛？没关系的啦。哎，我听那些老人家说啊，以前他们怀孕的时候啊，还要挑水呀、种菜呀、喂猪的嘞，孩子还不是照样的生。未来大嫂，时代不同了，现在的孩子呢，个个都是王子啊、公主的头胎，很珍贵的，不像以前呐，个个都是天生天养。对呀，现在孩子啊，只要咳嗽一声啊，父母亲就紧张的把他们带去看医生。我们以前小时候哪里有？我记得有一次啊，我的脚给铁钉插到啊，流了很多血，我又不敢给妈妈知道，就拿拖鞋随便打打就算了。还有啊，那时候小孩子哦，肚子里都有蛔虫的。有一次呢，我觉得喉咙痒痒，就咳嗽一声，啊，就吐出一条很大条的蛔虫出来啊！咦，威廉，你别说了，我光听都浑身发毛啊！哦，我只想说，现在小孩子哈越来越好命。哎，不过你们放心啊，以后我的孩子啊，我绝对不会把他们当成是宝贝一样，我要他们吃多点苦啊，如果不听话就打喽，顽皮就重重惩罚。小心他们告你呀！我是他们的妈，他们敢告我？怎么不敢告啊？现在的孩子呢，动不动啊就报警告学校的老师啊、校长的，搞不好再过几年之后啊，就轮到自己的家长了。你看那些西方国家啦，美国啊、加拿大啊，就算你打自己的小孩，也算是犯法的，因为这是侵犯人权。哇，也没有搞错啊，教自己的孩子关人权什么事啊？哎，孩子不教好，以后长大会变坏的嘞。难怪现在的世界越来越乱哦。哎呀，教孩子那还是佳琪厉害。你们看，他把温温教得多好，又聪明又懂事，还是佳琪厉害。怎么了？我说错了什么啊？你没说错啊，只是小心你的口水都快流出来了。不要这样讲威廉啦。威廉每次一提到大姐啊，口水就流个不停啊，这是尽人皆知的吗？我去洗厕所。你看你，让威廉多尴尬。他整天这样躲躲藏藏、遮遮掩掩，不敢大谈示爱，怎么可能追得到大姐呢？女人呐，最不喜欢男人畏畏缩缩的，喜欢就敢让对方知道，要爱就敢去爱，这样才有男人的魅力吗？说的那么厉害，也不见你把老婆追回来。哎，你不要忘记哦，男人可是有自尊的，男人把尊严看得很重，男人会不惜牺牲一切去维护他的尊严。哎，可是你们女人也千万要记得啊。最冒犯男人尊严的就是啊，让你的另一半呢戴上绿色的帽子。喂，你这样说对阿娇很不公平啊！就是咯，男人有尊严，女人就没有啊！你这样胡乱说阿娇在外面偷情啊，你在冒犯她的尊严呢。我又没有在说她，我只是从广义上来说。总之啊，我不能容忍啊，我身边的女人跟另外一个男人出国，就算他们什么事情都没有做，也不可能再得到我的信任啊。好了。我已经完完全全表明我的态度了，我现在要做的就是出去抹桌子哦。喂，你的菜都还没有洗啊！喂，哇，雅喜啊，看家福这个样子哦，好像是很坚决嘞，不如你去劝阿娇，不要去喽。我劝过了，可是阿娇也是很坚决，她一点都不肯让步，她后天就要走了。哈，那家福不是要从一只快乐鱼变成一只愤怒鱼喽？雅喜啊，你在看什么啊？妈还在世的时候呢，曾经做过一道烤鱼给我们吃的，当时大家吃了都赞好的。老板娘，这鱼真的很好吃啊。
比起我们快乐鱼的招牌鱼，可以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还好吃啊！这鱼烤后呢，外脆内软，没有泥沼味，也不会干瘪，配上这酱汁，很好吃。到现在我还记得这个味道，实在太好吃了。那罗太为什么没有把这道烤鱼也推出来卖嘞？我记得当时我也问过妈这个问题的，她说怕阿公不高兴。老人家很固执的，还是不要。这道菜我留下来，等你有空的时候我教你，就当做是罗家的家传菜。家传菜。所以后来我就凭记忆把这道烤鱼的做法全部记录下来了。哦，那你现在看的就是当时的记录啊？昨晚在整理东西的时候找到这本簿子了，我就想起这段往事。我还记得当时我跟妈说，还有刚才那美味可口的烤鱼啊，以后啊一定要列进菜单里头。菜名就叫做罗太烤鱼。这名字取得好。好啊，我们就把这道烤鱼呢列入在菜单里，就叫做罗太烤鱼，也算是纪念罗太喽。我就是这个意思啊。我们有快乐鱼，又有罗太烤鱼，那就如虎添翼了。雅喜想到就做，我们先试试做罗太烤鱼。好，马上动手。哎，对了，雅喜啊，那个做法你都记录下来了吗？都记下来了。这道烤鱼用的是海防，也就是 dory。现在就有了。我还记得妈说，这种鱼产在海口跟河口间，鱼肉甜美而爽口，缺点是有泥沼味。我是用酱料跟牛油来去它的泥沼味，再铺上一层面包屑，然后拿去烤炉里烤。喂，你带我们来这里干什么？哦，前面就是了，跟我来吧。哈，面包店啊！我们刚吃完罗蒂普拉达，现在还要吃面包啊！妈咪，事情怎么那么简单？Daddy 一定是有什么特别目的的。Daddy 我说的对不对？对对对，来进来吧。妈咪，进来吃着安吃。来进来。哎，安格林，进来吧。安格林嘛，我给你介绍，这位是嘉琪，这位是我的宝贝女儿温温。哦，婆你好。哎，乖乖。安格林呢是这里的老板，是我在卖蒸锅的时候认识的。大家都是姓林，500年前可是一家，所以呢，我们特别谈得来。侄子啊，介绍了蒸锅给我，现在我3餐啊都是用蒸的，你看越吃越健康啊。哎，我们店里最出名的虾米面包，哎，你们试试看。哎，不用了。哎，不，来吃，不要客气啊，不要客气。谢谢伯伯。好，谢谢。你们这里是要随便一点啊，千万别客气。好，想吃什么就拿什么。好，好。我一卤面包也烘好了，进去看看。哦，你忙你的。哎，不过安格林，你可要小心啊！我等一下会把你所有的面包都吃完的。你有本事就尽管吃吧。啊，来吃。这虾米面包真的是很好吃的哎。吃得出是真材实料。安格林所做的面包啊，讲究的就是真材实料。他做面包已经30年了，这就是他的店啊。不久前他告诉我，他想退休，他的儿子生意做得那么大，根本没有意思接管他的生意。他就问我说，想不想接管？我说我没经验。他就说，只要我肯的话，他是愿意留下来帮我的。你跟我说这个干什么？哦，我想这是实现我们理想的最好机会。嘉喜，你忘了，当年我们也是想开个面包连锁店啊。不是我们，是我。当年我发春秋大梦，结果害了你亏了一大笔钱。上一次的失败，我已经做了一个总结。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经验不足，而且呢也请不到可以信任的人。就好像上一次的香港师傅，一心想另起炉灶，说一声不做就马上走了，还拉走我们所有的工人。你说起那个人，我还一肚子气啊！他好开不开，偏偏在我们对面开了一间跟我们打对台，而且在顾客面前唱衰我们。最卑鄙的是买通那些记者啊，说我们卖的是隔夜面包。他现在还不是已经倒了吗 ？Daddy， 你是不是准备东山再起啊？嘉琪啊，
我真的很希望把这间店给顶下来，不过我真的没有时间。如果你有意思的话，不如我把这间店交给你管。那虽然这间店距离你当初的理想还很远，不过只要有成绩，我们还是有的发展的。是啊，听说这个虾米面包吧，只要好好宣传，就一定能一炮而红的。妈咪，你去跟 Daddy 合作吧。合作啊？他不怕，我怕。10多年前那间店亏了几十万，到现在还有人说是我害你的。嘉琪啊，这次我真的有信心呐。那我跟安格林还有他几个员工都很熟，我相信我们这次一定不会打没有把握的仗。只要能够稳扎稳打，我一定能够实现你当年的理想的。我现在哪赶什么理想啊？只要看好快乐鱼，那就天公保佑了。妈咪，我觉得你应该跟 Daddy 合作。现在快乐鱼有未来2大舅妈跟2舅妈打理，肯定没有什么问题。而且 Daddy 从失败中吸取宝贵的经验，现在重新出击，只会成功不会失败的。是啊，嘉琪啊，我真的很希望。你不要再有什么希望了。人家说见过鬼怕黑，我见过那么多次鬼，我不怕咩？你辛苦赚来的钱放银行里面比较保险啊。不说看电影的吗？走啊。嘉琪啊，我们会成功的。妈，一定要让我成功。哇，好香哦，二嫂，这是肯定成功的。现在说还言之过早啊！快！哇，颜色好漂亮啊！就是啊，看到要流口水了。好哎，大姨，你干嘛摇头？比起我妹妹做的还差了一点点哦。大姨啊，你吃过妈做的烤鱼啊？哦，那当然了，还是我交给你妈咪的了。哦，那就是我妹妹做的喽。哦，是吗？哇，原来大姨的厨艺这么有水准哦。那当然，要不然呢，我沙巴的餐厅为什么天天排长龙啊？哇，真的啊！可是你知道吗？这个烤鱼啊，好像是我大妈发明的。不是，肯定是我教的。哎呀，我忘记要淋什么酱汁了。啊，还要淋酱汁的？妈说啊，淋上特定的酱汁，这样才能把烤鱼的美味充分的散发出来。没关系，幸好大姨在这里，可以问大姨呀。大姨，轮到你上场啦。请问这个烤鱼应该淋什么汁呢？酱汁啊，好像是那个辣椒酱。啊？哦，不是，好像是，柠檬汁。大姨，你是真的知道的话才说出来。这个罗泰烤鱼啊，是为了纪念大妈的。如果色香味不俱全的话，大妈在九泉之下一定会气到蹦蹦跳的。哎呀，进来，我看一看，好像不是我教的嘞，看来他有改良过。大姨，罗泰烤鱼是要淋上用马铃薯做的酱汁。哦，哇，酱汁大功告成啦！对了，我记得了，就是这个样子。威廉，过来试试看，看味道像不像？像，可是这个味道。大功告成了。哎，要过了你们这一关才知道，你们试试看吧。我来，我一吃就知道了。不行，不好吃，不可能这么好吃呢！赶快放下一天工作想法，等待你的回视家，温馨的牵挂。别为狩猎杀而害怕回家，等待你的回
是家，温暖的回答。不管生活多忙，世界多大，想让你忘掉疲劳再出发。回家，把微笑带回家，把快